行行行，不是叶海就别行了。阿飞，每次咱们俩见面都要这么手刃对手。 别哭，别个人先告状。上次咱俩的事，等我起来再跟你算账。别揍爹也哭，我受不起。那这几天没对你做什么吧？ 他走，他要干什么，我怎么知道？其他的呢？然后还说什么第一时。安飞啊，不管你现在信不信，你现在很危险，马上回去，找当地车去。你不一起回去吗？ 一起回去。哦，知道你为了设备来，我后面会处理的。我带你一起回去，你听到没？我不管什么设备不设备的，我就想带你回去，叶海。好了，聊天时间结束，上床睡觉。 你们实验室那个安飞，能不能让他赶紧回来？安飞，他怎么惹你了？ 他跟叶海在一起，是我们让他去找叶海的，而且这种私人问题。林总，我们不好过问吧？你为什么叫我林总啊？我告诉你啊，柳兰，她回来对你跟莫良可没好处。她就是莫良的妹妹，人挺聪明的。聪明。 他就是在利用莫良对科研的坚持，让叶海扣押了设备，把实验室弄得一团糟，这叫聪明。林总，你要是这么说的话，我有必要解释一下了。我告诉你，安飞是我让他去找叶海的，一切都是为了设备。去酒店找设备？对啊，那有什么问题吗？我可以告诉你。 现在波塞冬实验不管从进度还是方向，都由我来掌控，而且下周才是水测时间。你现在这样，未免也太操之过急了吧？我希望我们波塞冬实验以后的人事变动，都由我们来把控。哎，好了，林总，林总，你还是等叶董回来私下问他吧。 安飞的确是在处理设备问题，我们不好追究的。
下楼等我，还有，收起你们大和文明这一套，这个对我不管用。Where are we going? Is there any myths or legends about the place? No, it's just for tourists. An Fei, 你可以直接问我。 我们不会是去度假吧？我有着急的事儿。我神鹤飞斯托斯，为我铸造三叉戟，还有绿武士。我只知道祝融，中国的。你生长在这片海里。不好意思啊，我土生土长都在中国。等到了那儿，我真的想下船，哪怕游回去都行。那你去吧。 Can I borrow your phone? No, no. May I borrow your phone? Sorry, but no. ，你来这儿干嘛？哎，趁你进去之前，我先和你说一句吧。你看到的那些石头鱼啊，还有地质什么的，都是我们这些搞地质随便编的，这样好卖。然后你看到的那些绿的发亮啊，不是什么圣光。 老家伙对你做什么了？不管怎么样，我一定会想办法让你回来的。不管你是波塞冬还是玉皇大帝，反正。
我们一定要想个办法控制到他。你又怎么了？这样，拿着我的电话给段先生打电话，让他快点来接你。安菲，如果你再多走一步，我马上让段汽车把设备毁了。I've never been this talkative last time, you know. Sir, how can I help you? Sir, please stop. The emerald will be on display next month. Welcome to see the time. Nice to meet you. We come from China and we are here to look at the emerald. I was wondering if we can take a look at it because we are leaving today. Oh, it's impossible. It once used to be mine.It seems to be a culture relic. Can I ask your name? Poseidon. Poseidon. He is a professor. He majors in this kind of ancient myths. He's a professor, yeah. The 12 of Olympians. Yeah, the 12 Olympians. You know, the ancient myths and stuff. He majors in those. We're wondering if we can speak to the collector of all these collections. Okay. Very interesting, sir. Sir. This is the owner of our private collections. This is professor who studied 12 main gods of ancient Greek. Okay, follow me. Please.She stole the emerald that was on the trident and escaped to hide among the reefs. She was afraid of me, not me. Poseidon would fall out. And she could escape on Poseidon's watch? She can turn into a fall. And then what?Of course, the great Poseidon could find anyone he wanted. So, I found Amphitrite. But instead of punishing her, he gave to her the gift that were language, beautiful voice, and a ring. And then he proposed to her.This emerald is much more romantic than I expected. What do you think, Miss An Fei? As a person who studies stones, I think it's okay. She was very fond of jewels. She always bet whether Poseidon can win the next battle.So what do you think? Was she a real dolphin? What people don't know is that this stone has no power. I think everyone knows that.Poseidon didn't rely on it to win any battle. When she left, she took the stone. Since then,
Poseidon has never won any battle. Anyone said, Poseidon's power comes from heaven, but this is all nonsense. His power comes from her. After she left, he had nothing. This is a very nice story. This is a memory stone. This stone was taken by her every day and engraved with all her thoughts. You described the myth of the story very beautifully. I have a better understanding of the romance of Greek. Sir? Could you give me the emerald to me? Sorry, cannot. The emerald has to stay here. With me, so many more people can see it and enjoy the stories. Okay. Could I have a look again? Poseidon. People have to look at the emerald just as a priceless stone. I wanted this gentleman's story injected life into the stone. Would you believe this emerald can evoke memories of Amphitrite? No, it's too valuable. An Fei, 你以为王以来是干什么的？ 如果我不碰呢？ 那你就再也别想见到叶海。 Do I need to wear gloves or anything? No. ，你想到什么了？告诉我，你到底想到什么了？我告诉叶海，黑曜石石头语是初次见面的傻子来信了。 Sorry to disturb you, but you know, you fulfill his wish. You're a very interesting couple. Very interesting. ，你把我的东西收了，把我扔在那儿，你不觉得有点过分吗？还有绿母石啊，它只是一个比较高级和贵一点的石头。就算你找到了，把它塞到我的脑袋里，我也
不会变身，也不会变成你这个样子。所以我还是劝你爸，还是早点离开，让叶海回来。闭嘴！你为什么就把你认为美好的一面讲给大家听呢？你觉得是童话故事吗？你觉得你想找的那个人听到了就会被苏醒吗？你到底想说什么？我就是想说，你为什么从来不提他为什么离你而去，而你就会说你认为浪漫的一面讲给大家听。其实知道你故事的人也都知道，你为了证明自己能力攻打了雅典，牺牲了这么多命，血流成海。你为了证明自己的魅力和美杜莎纠缠不清，你的情史比你的功臣史让人记得更清，所以他凭什么回来看你？闭嘴！你不要因为你花心一直找出借口。找死！有多少人知道美杜莎和雅典娜？但安菲特里特就被埋在历史里。我要是他，我也不想来见你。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和书里写的一模一样，残暴、自恋、固执。我就想要叶海鸥回来。我回来了。说实话，你还是喜欢我的吧？大早叫什么呀？你什么时候回来的？你谁让你抱着我睡觉的？昨天晚上谁哭得那么惨，梨花带雨的说自己冷？啊，需要我的时候叫人家想天天，不需要的时候就……变态，不可能！怎么不可能啊？昨天晚上还说梦话，问我什么时候回来。我录了视频，要不要给你看一下？去洗漱，你干你的事儿，我。那个，就是我们有些事情得赶紧解决啊。知道，我来解决。
喂。哎，花衣妹妹，你的电话怎么比市长热线还难打呀？真是难为你啊，记住了我所有助理的手机号。都是美女姐姐，当然记得。也难为你啊，再个歪潇洒，还记得给我打个电话。等等，听你这声音，逛街呢？要不要借我的卡刷一刷呀？叶海，你从昨天到今天变脸也变得太快了吧你？昨天我，哎呀，算了，翻篇吧。我打电话给你是想说，高频声呐这个决议我坚决不同意，请你立刻终止。叶海，我可真不是在闹，使用高频声呐那是高层集体做的决定，我可做不了主。穆森占那么大优先权，你告诉我你做不了主，逗我呢？我真做不了主，愚公是你扣押设备在先，实验停滞了这么久，我还在跟你说是烂摊子呢。于私，好啊，那我们就谈于私。我跟你什么关系啊？我凭什么要为了你做停止项目发展的事情呢？嗯？好啦，我这都是为了科研，我也不陪你闹了，你在国外好好潇洒吧，拜拜。那个老家伙对林焕英做了什么？好了，外面等我，我要换衣服了。老板，林华英又抽什么风啊？哦，他看见你的那个，就那个波塞冬和安菲小姐在同个房间里。那老家伙对安菲做了什么？那倒没有，只是林总看到你俩独处一室，气得把我手机又摔了一个。就因为这个？应该是吧，林总也不会为了其他事跟你发这么大火啊。行吧，先不管他了。如果他们一意孤行，非要使用高频声呐的话，那我们应该做些什么？把设备还给他们。好。哎，那我手机的钱，没礼貌。等一下，去吃海鲜吧。哎，吃点别的嘛，海鲜好吃。要不吃火锅，火锅太热了，上火。这边还可是热闹呀。啊，行。哎，聊什么呢？这么热呢？刘博士啊，正要找你呢。汉海这边说会尽快归还设备的，我们还在讨论吃什么，跟我们一起吧。对呀，刘博士一起吧。我就不去了，我有别的安排。嗯，难不成是约会去吗？你们好好吃，回来找我报销。哦，谢谢柳博士啊，谢谢柳博士。那柳博士不去的话，莫博士，你和我们一起去吧。今天晚上可能不行，你们去吧，我已经有约了。哎呀，别呀，莫博士不都说好了吗？对呀，莫博士。你们先聊着吧。在干嘛呢？怎么在这儿发呆啊？没有啊，我本来打算约你去我家吃饭的，你说你今晚有事。啊，没有，刚才是我妈打电话过来，我跟她说了改天。那我先回去准备，你一会儿直接过来。好。
波塞冬，海神宙斯的哥哥，武器山叉戟，感情，吼吼，老司机啊！怎么，现在相信神话故事了？没有，我就看波塞冬真假。你靠这个辨别真伪？对啊，如果是假的，他来威胁我那就无所谓。那要是真的，那我俩完蛋了。你看人家是这个呢。放心吧，他如果真像这儿说的那么强，也不用千辛万苦的寻找安菲特里特，所以根本就不用怕。哎呀，别！那个，算了吧，你现在能控制他，但是说不定以后控制不了，对吧？不能随意惹他。你不用担心了，很久没出来了，估计是你上次说话说得太狠了。行吧，现在实验室有好多事情，我们先走吧。这就回去了。嗯，哎，你先借我你的手机，我也打电话。没有莫良电话。不是，我都还没说我要打电话给谁呢。哎，哎，啊，莫良哥。哦，没事啊，我应该的。啊，好，好，好，那到时候。跟你和阿姨一起吃饭，好，拜拜。上车了，快点儿。那个设备还没到，不过先给你个大谢谢啊。设备还没到，我一个电话可以让船回。啊？逗你呢。来希腊了，陪我去个地方吧。不去，我要直接回国。那我就把小视频发到群里。去哪儿？去了，把视频删了吧。上车。怎么啦？第一次看我穿成这样啊？对啊，平时都没有看你穿成这样。快进来吧，还有道汤就好了。好。怎么样，我的新家还不错吧？很好啊，很适合你的风格。啊，这个送你的。难得你还记得。你先随便坐，我去看看汤好了没。好了，我们就吃饭。这个到现在还留着？啊，实在不好意思，因为时间有点久了，都有点坏了。坐吧。坏了还留着干嘛呀？把它扔掉好了。怎么说也是你第一次送我的礼物，怎么能扔呢？还记得你当时跟我说猴子的故事，然后你就找人做了这个，你还记得吧？对，我记得。我记得那会儿菲菲啊偏要说这是桃太郎呢，太逗了他。他
他还真是挺可爱的。来吧。怎么停电了？我去看看。哎，你们家有工具箱吗？我跟你一起去。哦，在我书橱下面的柜子里，那是我经常放的位置，你找一下。哦，好。去哪儿呀？到了。爸妈，很久没来看你了。今天带了你们未来的儿媳妇儿过来跟你们见面。啊，叔叔阿姨，你别听他的，我不是。我以前跟你说过，13年前我的父母死于海难。我小的时候，他们经常过来带我玩，说这是瀚海起航的地方，所以最后我就把他们葬在这儿。天使会陪着他们的。爸妈，放心吧，我一直调查真相，我绝对不会放过他的。你知道吗？那场事故让我受了非常严重的伤，医生说我能醒过来也是一个奇迹。因为他，我才能活下来。但是他后面会做什么，我们还不知道呀。他现在跟普通人差不多，我觉得他以后会有救命。你和他的迷之自信还是挺像的。虽然说实话，我不是很喜欢，但我不得不承认，我们某些方面真的很像，比如说征服欲。哎，当我父母面说点好的呗。叔叔，阿姨，哎，等会儿，等会儿我，不是，又没有听到什么东西啊？没有啊。原来是跳闸，已经没事了。你微笑时独有的温暖，却想靠近一点，想要你的双眼，只有我身影浮现，像每一次做梦，灰色的天空不再阴霾，还是我一直不够了解。想要你听见，yeah。
阳光海风下，我们终于再见面，心从此被填满，这次的爱会不顾一切。我前面的等待，只想要你回来，我在半夜醒来，独自面对天。